他选谁？他不是应该选大小姐的吗？吴浩辰，他刚刚才说什么？你怎么了？你没搞错吧？先生大人，一切都是因我而起，与龙浩辰无关。这彩儿性命难保，必须压制这股力量。我不是来奢求彩儿的原谅的。混账！今天谁来也救不了你。他该死！我只是想去他身边。所有抛弃我们的人都。